在测量长度时，我们用尺子对齐物体的边界，然后用可见光对比木板与尺子上哪一个刻度相同，就可以理所当然地得出木板的长度是58.1厘米。但如果要测量苹果最新显示器的纳米涂层的厚度呢？首先，可见光是肯定不能用了，在纳米尺度下，光线不长这样，长这样。毕竟光到底是一种波，指不定你都没看见，它就绕过去了。但更关键的是，我们的测量设备无法到达它的那边界，我们不可能把这层膜完整的抠下来，它甚至都不能单独存在，因为它的厚度太薄，强度太小了。那这个纳米涂层是怎么测量出来的呢？总不能苹果也开始吹牛了吧？我正好也要做一个纳米膜，这个膜挺有意思的，我还专门做了一期视频。可以看到我在镀膜之前往玻璃片上放了一个金属遮罩，这样在镀膜的时候，被金属遮罩挡住的部分就会没有被镀膜，那么它和被镀膜的区域之间就会形成一个阶梯，测量这个阶梯的高度就是膜的厚度。现在把玻璃片放到机器中进行镀膜，膜形成之后把遮罩拿掉，就可以形成这样一个可以体现膜的厚度的阶梯了。玻璃片准备好之后，就可以拿着玻璃片去实验室进行测量了。顺便带你们参观一下实验室的走廊。我们要在这一间实验室进行测量。这台仪器是不是挺酷炫的？开起来之后，这两只手还会动，像变形金刚一样。下面是它的操作系统和控制系统，太酷了。可惜我不配使用，我只能用旁边的这个小点。来来来，开机开机。拿出新鲜出炉的小玻璃片，首先把玻璃片上有高度差的部分放在仪器的检测范围之内，要尽量保证玻璃片是水平放置的，但好像我也没有什么办法去保证它的完全水平。现在就可以在电脑上看见它大致的形状了。选择一个比较好的区域，把它移到视野的中央，可以看到它稍微有一点点旋转，但是电脑是不能旋转视野的，就只能靠我精湛的手艺了。再小小的调一调，就基本上可以获得一个可以很好观测的视野了。最后再聚焦，用软件聚焦之后，虽然可以大致的看到样本的轮廓了，但是还差一点点的细节。这个时候又要用我精湛的手艺进行手动对焦了。在对焦很准的情况下，不仅可以看到细节，还是可以看到干涉条纹的。现在细节已经慢慢的显现出来了，条纹好像也有了，但是条纹有一点点倾斜，这是因为样本没有完全水平，又是一个考验手艺的步骤。通过调整旋钮来改变底座的倾角，让干涉条纹的波长越来越大。因为干涉条纹形成的原因是玻璃片非常的水平，所有的粒子同时到达了玻璃片的表面，反射回去之后，因为有相同的相位，形成了干涉的条纹。我现在通过调整两个旋钮，使 X 轴和 Y 轴上的干涉条纹的波长都等于或者大于整个屏幕的大小，这样就是理想上可以调整的最水平的情况了。差不多就是这样，看着竟然还有一点恐怖。点击开始按钮进行扫描，这个就是样本大致的立体结构了。倒不是说我的样本是五颜六色的，可以看到左边的图例显示颜色表示的是样本的高度，不过这个看起来好像不太理想，理论上应该是直愣愣的一个样本，怎么看起来歪歪扭扭的？我猜还是样本没有完全调平，离我们近的这一边比离我们远的那一边的高度要略高一点。
所以现在我们想办法把它稍微调平一点，这样看起来就好多了。虽然还是歪歪扭扭的，但是在图像中已经包含样本的最高点和最低点了。理论上只要测出这两个点的高度差，就是膜的高度了。为了更精确的测量，我们先定义两个理论上高度是相同的位置。我选了两个没有镀膜的位置作为参考零点，然后再计算最高点和最低点之间的差值。那么这个值就是膜的厚度了。点一下计算，这个膜的厚度是124.5纳米。